今天吃一个凉拌浇汁的麻酱大冷面。酸甜口的，老爽口了。调料包都是里面自带的，黄瓜还有胡萝卜、香菜是我自己加的。这个面真的老弹牙了，你看特别挂汁啊，每一根面上都是满满的麻酱。夏天就得吃这凉拌面，老爽口了。我这一碗就是一份的量，它这个量还真的挺大的。花生也是里面自带的，老好吃了。